好的，现在继续的念希伯来书的第五项主要的目的和它的教训。希伯来书它是一本高举的书。高举谁呢？高举耶稣。这本书高举耶稣的这个位格，也高举耶稣的工作。在希伯来书的一开头的前三节就已经把贯穿整本书的这种很崇高的而且非常圣洁的内容章第三节就很清楚地说明了耶稣基督是神，因为在第一章第三节所形容耶稣基督的话呢只能说他是神的，这些形容呢决定不可以用在对先知身上来使用或者形容的。第三节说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是神本体的真相。荣耀所发的光辉呢，是指的说，在旧约时代呢，在会幕或是这个圣殿中，神的这个 Shekinah glory，Shekinah 是希伯来文，它的意思就是，住在什么地方。所以在圣殿和会幕中，神的荣耀住着人。那么他说耶稣基督呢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用一个比喻来说，太阳所发出来的光辉跟太阳是不可分开的。那么耶稣是神荣耀所发出的光辉，那么我们不可能把太阳的光辉跟太阳分开来，同样的也不可能把神的荣耀呢跟神的本性分开来。所以耶稣基督呢就是神，从这句话可以看得出来。第三节又说他是神本体的真相，这个真相啊，这个字呢带着一个就是完全一样的模型，Exact imprint, E-X-A-C-T, I-M-P-R-I-N-T 的意思。只有主基督他能够这样说，在
约翰福音十四章第八节到第九节这样记载，腓力对他说，求主将父显给我们看，我们就知足了。耶稣对他说，腓力，我与你们同在这样长久，你还不认识我吗？人看见了我，就是看见了父。你怎么说将父显给我们看呢？在哥罗西书二章九节这样记载，因为神本性一切的丰盛都有形有体的居住在基督里面。在约翰福音第一章第十四节这样记载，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所以一个人他看到耶稣的时候呢，他就看到了神的荣光了。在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一节到第三节也指出，耶稣基督在他的工作上也是高于超过先知的。在第二节记载，也曾借着他创造诸世界。在第三节记载，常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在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一节到第五节，我们看出来，约翰福音第一章第一节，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在这个地方中文翻译成道，那么英文呢翻译成话 WORD。 第二节，万有都是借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生命在他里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光照在黑暗里，黑暗却不认识光。所以在约翰福音第一章的第一节到第五节，我们看出来，万有的存在，万有的创造，是借着耶稣的话而创造的。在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三节有这样记载，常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所以万有呢，都是借着耶稣的话托住的。在哥罗西书第一章第十七节这样记载，他在万有之先，万有也靠他而立。在希伯来书一章三节所说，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这个托住呢，并不是像耶稣用了好大的力气把这整个世界给他举起来他的意思不是这样，他的意思是说掌握住或是带领着，从一个地方把他带领到另外一个地方，是这个意思。英文是 holding and carrying from one place to another。 所以耶稣是创造的神，掌管的神，他将这个宇宙，他所创造的宇宙呢，根据他神圣的指定的这个目标而向前带着过去。耶稣比先知在宣讲神的话这方面呢，也是高过超越先知的。再比较一下，先知他们是被神所呼召宣讲神的话的一些人，而耶稣呢，他是神的儿子。先知呢有许多的先知，而儿子呢，耶稣儿子呢只有一个。那么先知呢是常常的在宣讲神的话，而且他们所宣讲神的话呢都是还不够完全的。那么耶稣自己呢，他是神最终的启示，而且是最完全的启示。所以耶稣讲的话呢，就是最终结的而且是最完全的表达了神。
这个耶稣自己呢，他就是神所说的话的一切的源头，也是神所说一切话的中心，和神所说一切话的结束，都是耶稣自己。第一章第三节有这样的记载，他洗净了人的罪。那么耶稣还有另外一个职事呢，就是他是祭司。那在这一方面呢，显示出他的伟大，他不但是先知，他也是祭司。他这位祭司呢，把人的罪洗净，这一点呢，在希伯来书第七章到第十章，有很仔细的说明。最后呢，在希伯来书第一章第三节的后半部这样记载，他洗净了人的罪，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这里说耶稣基督完成了救赎人的工作，在十字架上为人的罪定死之后呢，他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在这里至大者的右边就是天父的右边，那是一个有荣耀与天父地位相同的一个位置，也就是说他就是整个宇宙的君王，没有任何一个人有资格坐在上帝的右边了。所以耶稣基督在希伯来书一章一到三节说他是创造者，他是神的先知，他是祭司，也是君王。那么他这个，因为他是神的儿子呢，他是远超过圣经所记载的任何的先知或是其他的神的仆人的。在希伯来书第一章也说呢，耶稣基督是超过天使的，希伯来书第一章第四节这样记载，他所承受的名既比天使的名更尊贵，就远超过天使。所以希伯来书他的第五项的目的和教训是要高举耶稣。那么我们在读希伯来书的时候，要避免去研究一些很好奇的新奇的这些细节而迷失在里面了，也不是对一些不太容易大家能够完全一致同意的一些教训在里面产生纷争。正确的态度是要在基督耶稣里听神讲话，而且要遵从他所说的话。如果我们的目的或者是我们的目标是更多的认识耶稣，更加认识耶稣，而且更加的尊荣高举耶稣，那么当我们在读这本书的时候，我们对这本书的了解，不论在哪里或是有什么不同之处呢，都会在我们敬拜他的时候呢，应该是被忘掉的。我们有这么一个尊贵的主，远超过先知，远超过旧约的祭司，远超过世界一切的君王，也远超过天使。我们有这么一位尊贵的主，我们应该有信心的跟随他，活在世上走信心信靠耶稣的道路，仰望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在改教时期，马丁路德曾经说过这么一段话，那些律法主义者是没有信心的，他所做的呢，就是要遵守这个条例。
是与耶稣建立关系，而对基督有信心的人呢，就仰望耶稣。当我们仰望耶稣基督的时候呢，我们知道我们信心的创始成终的耶稣呢，他会负责。不管是碰到什么艰难、困苦、压迫，或者是试探、试炼，我们都要忍耐，要坚定的信靠耶稣。从信靠耶稣的开始，一直都是相信耶稣，跟随耶稣，做一个像罗马书里面所说的本于信以至于信的耶稣的信徒。谢谢。好的，现在我把希伯来书这本书的这个大纲或者是它的段落呢，稍微的规划一下。你可能不见得同意了，不过总是大纲呢，就是把它的主要段落分明呢，能够帮助我们了解希伯来书的内容。我是这样分的，希伯来书呢，它分成三个大部分。第一个大部分是指出耶稣基督有更超越卓越的位格，是说耶稣是基督，他有君王、祭司和先知的三个职分，他是神的受膏者，他是基督，他的位格远超过人间所有其他一切的神的仆人，也远超过灵界的一些灵，就是超过所有的天使。这是记载在第一章到第六章，这是希伯来书的第一个大部分。第二个部分呢，大段落呢，是在希伯来书的七章到第十章，它是指出耶稣基督有更超越的、更卓越的祭司的职分，超过旧约的祭司，因为耶稣基督他是以麦基洗德的地位或者是说等次来做祭司的工作或是说祭司的职分的。希伯来书的第三大段或是说第三个部分呢，是指出有一个更超越的原则或是方法，那就是信心的原则或是信心的方法。这是记载在希伯来书第十一章到第十三章。那么我现在把每一个大段落里面的小的段落呢，小的部分呢，再把它更细的分开。那么第一个大段落可以分成四个小的段落。这第一个小段落是这样的，第一个大段落的第一个小段落是指出耶稣基督是比旧约所有的先知要更好、更卓越，这是记载在第一章的一到三节。第二个小段落呢，是指出耶稣基督是超过了天使，这是记载在第一章第四节到第二章第十八节。在这两个小的段落，也就是说从第一章第一节到第二章十八节的后边还有结束的时候呢，他提出了在希伯来书的第一项的劝勉，劝勉希伯来书的受信者基督徒，对于神的话不要随流失去了。随流失去呢，这个就像是一个船啊，它从它的锚打锚打到水里面，这个地方呢被潮水、被海水或者是河水冲离了他所打的锚的那个地方，随流失去了。在第一个大段落的第三个小段落是指出耶稣基督更好、更超越了神的仆人摩
悉，因为耶稣是神的儿子。这是记载在第三章第一节到第四章十三节。那么在第三章第四节到四章十三节的快要结束的地方，这个希伯来书的作者又提出第二次对于希伯来书的受信者，对这些基督徒第二次的劝勉，劝勉他们对于神的话不要存怀疑之心，就是劝勉他们的心不要刚硬，要相信接受神的话，不要产生怀疑的心。第一大段的第四个小段落是指出耶稣基督比亚伦要更好，比亚伦要更卓越，这是记载在第四章十四节到六章二十节。那么在六章二十节结束之前呢，希伯来书的作者又对于这些受信的基督徒提出了第三次的劝勉，劝勉他们对于神的话应该有一个正确的态度的第三项的劝勉，劝勉他们对于神的话的认识和顺从呢，不要像一个婴孩一样停滞住没有成长，劝勉他们要向前进步，要成熟成为一个能够分辨的好歹的一个基督徒。在希伯来书的第二个大段落，也就是说指出耶稣基督有比旧约祭司更卓越的祭司的职分的这个大段落，也就是说第七章到第十章呢，它分成四个小段落，第一个小段落是在第七章，第二个小段落是在第八章，第三个小段落是在第九章，第四个小段落是在第十章。在第一个小段落呢，他指出耶稣基督的这个祭司的职分呢，比旧约时代的祭司的职分有一个更高的地位，或是更高的阶级，其崇高的地位和阶级是旧约祭司不能比的，这是第七章所记载。那么第二个小段落呢，他指出耶稣基督的祭司的职分呢，它是根据一个更高更卓越的约，也就是根据新约而建立的这个更高的祭司职分。那么新约是比旧约要更高更卓越的，旧约指的是神借着摩西颁布律法的时候神与以色列人所建立的约，那是旧约。新约呢，是耶稣基督用他自己的血与他的信徒所建立的一个新的约。那么这个新的约呢，旧约是更卓越的约。那么耶稣基督的祭司的职分呢，是根据这个新约而建立的这个祭司的职分。这是在第八章中记载的。第二个大段落的第三个小段落指出呢，耶稣基督这个祭司的职分呢，他是在一个更高更卓越的至圣所里执行。那么这是在第九章所记载，这个更高更卓越的至圣所呢，是高过于摩西律法下的至圣所的。这个旧约的至圣所呢，不论是在帐幕或是在圣殿中呢，至圣所，耶稣基督现在的这个至圣所呢，是在天堂，他是在天堂这个更卓越的至圣所里面执行他祭司的这个职分。第三大段的第四个小段落是记载在第十章，他是说耶稣基督的祭司的职分呢，是根据一个更卓越更高的这个牺牲，更高更卓越的这个祭品，它高过了旧约祭司时用的牛羊这些祭品的
而在第二大段落的最后的部分，第十章的26节到39节，希伯来书 的作者他又向希伯来书的受信人对这些基督徒提出了第四项的劝勉，劝勉他们对于神的话的态度的第四项劝勉。这里是说劝勉他们对于神的话呢不要有一种轻视的心理，或是说一种故意的定义的不顺从的这种心反之呢，对于神的话呢是要有一个顺从的心来接受的。好了，希伯来书的第三个大段落是在第11章到第13章，他这里面指出有一个更高更卓越的方法，或者说那是一个更高更卓越的原则。这个原则呢是高于旧约摩西律法中的宗教仪式，比这个更高的一个方法或者是原则，就是信心的道路，对耶稣的信心，还有对耶稣信心的这个原则是更卓越的。那么其中又分为三个小段落，第一个小段落是在第11章，第二个小段落是在第12章，第三个小段落是在第13章。在第11章他指出一些信心的伟人的这个榜样，还有这个楷模，用来激励或是指出呢劝勉这些希伯来书的受信的这些信靠耶稣的基督徒。在第12章呢，他又指出若是基督徒不顺从并故意的轻视神的话，或者是甚至于呢有意的抗拒做一个背叛背逆的信徒的时候呢，他指出神呢就要管教他的儿女，神要管教基督徒。那么在神受神管教的时候呢，他说要忍耐，因为神是出于爱心来管教的。在第13章呢，他希伯来书的这个作者在结束这本书的时候呢，他提出了一些很生活上很实际很具体的一些劝勉劝勉基督徒要过一个信心生活的一些的方法和道路的做法，很实际的指出应该怎么样去行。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希伯来书这个写信的人跟希伯来书的受信者中间有很深切认识的关系，就是他们是彼此了解，彼此有来往，有深切关系的这么一个关系。那么他希伯来书的作者呢，在希伯来书里面有5次之多的劝勉希伯来书的受信的这些基督徒呢，要坚持对耶稣基督的信仰，要对于神的话呢要有顺从肯定接受坚持的这种态度，而不是渐渐的越来越退步或者是停滞不前以至于呢受到神的管教。他对他们的劝勉呢，这方面呢就是对神的话要顺从要相信的这些劝勉呢，在希伯来书中提到过5次之多，可见他对这件事情是非常的看重。那么在希伯来书里面他提到了很多旧约的这个例子，也就是说希伯来书的作者和希伯来书的受信人他们对于旧约摩西律法下所要遵守的信仰系统他们是非常了解的那么对于犹太人来说呢最大的先知莫过于摩西了。
子在神面前呢，就莫过于祭司了。那么最能够表达神心意的呢，莫过于先知。那么他就这个希伯来书作者就跟他们讲，这三项职分耶稣都具备，而且他超过了人间具备这三项职分的任何一个人，包括了摩西、亚伦啊，旧约的所有先知，而且是超过到天堂跟地的地上的这个相距有这么高的一个无穷的崇高的地位，是就像是麦基洗德这个祭司的职分呢，比旧约祭司的这个职分要崇高的无法用人的这个尺度来衡量。那么他也特别提到，摩西在接受神的律法这个过程之中呢，有天使介入，是经过天使来传达神的心意，是天使。那么主耶稣基督呢，因为他是神的儿子，他就超过了灵界的天使。那么他是在第一章第四节到第二章十八节就举出耶稣基督是超过天使。那么对于犹太人来说呢，摩西律法呢是经过天使来传达，所以耶稣基督如果超过了天使呢，超过了所有的天使呢，那么耶稣基督就必然的是超过了旧约摩西律法系统之下的一切的宗教的一些礼仪。那么因为耶稣自己呢，他是拥有这个整个神的家的主人，也是这个世界的主人。那么摩西呢，他只是这个神的家的一份子。摩西呢，他是一个神的仆人，但是他不是这个家的主人。所以对于这些犹太人，他们信了耶稣之后呢，他们在遇到困难逼迫的时候呢，他们回想到他们过去在摩西律法下的这个宗教信仰系统之下呢，他们就会想到要回去，放弃了他们对耶稣基督的信仰，而回到摩西律法的这个宗教信仰，他们又受到这种试探。那么希伯来书作者说，不要回去了，因为耶稣基督超越了这些，超越的许多无穷之多、无穷之高。那么，如果他们故意不听神的话，而回到这个旧约宗教系统之下，那么神要管教他们，因为神要管教他的子女的。那么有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么既然耶稣基督他超过了摩西律法下的这些宗教系统，是否基督教的这个信仰它就跟旧约律法这个宗教礼仪是没有这个延续性的关系呢？这一点呢并非希伯来书作者的想法，他只是指出旧约的这些条例啊，这些礼仪啊，它都指向一个在末世显现神的儿子取了人性，住在人世间，向人启示出神自己。那么旧约时代的这些礼仪和条例呢，它只是一个影儿或是一个模型，而不是真实的那个神自己来启示他自己。是这样的，是在他的儿子道成了肉身的耶稣基督里面启示他自己。好的，我们介绍希伯来书就到此为止，我们将在下面继续的广播希伯来书的经文的提示和讲解。我所用的主要参考书第一本是巴
Barclay B-A-R-C-K-L-A-Y 他所著的The Daily Study Bible 每日圣经读经所用的第二本主要参考书是 Warren W. Willsby W-A-R-R-E-N W W-I-E-R-S-B-E 所著的这个一本圣经讲解系列所用的第三本主要参考书是美国浸信会出版协会所出版的圣经讲解系列的书另外一本参考书所用的是 New King James Study Bible 是 Nelson's